科技大学校长史维向大学校董会请辞，出年10月19号卸任。史维喺2010年加入科大，出任首席副校长，2018年9月接任校长，原定任期系5年，至2023年完结。 史维话好荣幸过去11年以科大为家，相信大家只要秉持团结合作，为保障大学嘅长远利益同定位而努力，大学就能够继续开拓更加广阔嘅新天地。不过冇解释辞任嘅原因，科大即将启动下一任校长嘅全球招聘工作。